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的是，很多人说想要打肉毒杆菌微整形，但是要小心了，怎么会打了之后变成了这样子的大小眼呢？这是一名新娘子吴太太，她向平面媒体投诉的。她说她婚前到了台北市一家诊所进行微整形，她想要呢在她的额头跟眉心打肉毒杆菌，因为她想要去除这上面的抬头纹。没想到术后一个礼拜，她的左眼皮就像这样子严重的下垂。那么原本呢，这是一双水汪汪的大眼睛，为了要去除抬头纹，居然导致变成大小眼，而且重点是他都要结婚了，结果就在宴客当天，他根本都不敢接近亲友，还临时把这个宴客呢改成了是这个化妆舞会，而且他一直都用侧脸拍照，就这样子毁了他一辈子一次的婚礼。抬头纹，你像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额头上一层又一层抬头纹，想靠着打肉毒杆菌把它通通变不见，但有人却打成这副模样。这位29岁的新娘子吴太太，为了在婚礼上更漂亮，6月初到北市这家诊所进行医美疗程。医生在她的额头和眉心施打肉毒杆菌，没想到一个礼拜后居然成了大小眼。放松时左眼皮严重下垂，用力时右眼又像在瞪人。原本水汪汪的一双大眼成了这副吓人模样。吴太太哭着说自己成了最丑的新娘子。肉毒杆菌呢，在很多的个案上面呢，有人试用了20几年也都不会有任何的问题。那所以在这个案子里面，院长的判断，他可能是个人体质的问题所造成的。事发后进行疗程的诊所院长回应说，施打的剂量和部位都没问题，怀疑是病患在术后按压患部才会让药剂扩散。但吴太太却说一切遵照医嘱，双方各执一词。倒是其他诊所医生提醒，打肉毒真的得当心，要是剂量打太多或是打错了部位，有可能变成高低眉，还有人因此吞咽困难。你的位置啊，尽量在一指符，眉毛一指符。第三个剂量，我常常说宁少勿多哦，那你可以再补。那如果万一有发生后遗症，就很难去挽回。号称10分钟完成的午休美容，房间收费几千块到上万块不等，但记得找口碑良好的医生再来修修脸，否则打坏了无法用任何方式弥补，恐怕得等3个月到半年，肉毒杆菌自然代谢才能恢复原状了。东森新闻李佩玲、许淑明、SNG 小组在台北报道。